精彩表演节目，吸引了各地游客来到鱼池乡假日广场找好茶。农特产展售会场上，大家小坐品尝高品质的日月潭红茶，场面是非常闹热。鱼池乡公所举办红茶文化季最后重头戏，红茶比赛颁奖甲比赛场拍卖，希望借此扩大日月潭红茶销售成绩。特别借这这尔闹热的这个场面来举办着颁奖典礼，除了要推广着咱鱼池乡的农特产品红茶以外，嘛要来鼓励咱这农民朋友，有咱这么多人共同在三工，咱一定有法度继续推动，愈来愈进步，种出咱更加好的红茶。一碗酒，一碗酒，长长久久，喝得好长，感情越浓厚，越天长地久。除了颁奖表扬今年比赛得奖的茶农以外，得奖茶拍卖是这场活动上重要一部分。今年的台湾山茶台第十八号大校正组得奖奖，分别由前罗委会副主委林宏斌的夫人、巧克力业者甲银行业者，以及鸭屎牛庄2万至3万块的关价买来。主办单位当时将所买钱全部捐出来做公益。因为我们成立基金会哦，那我们最主要是我们也关怀在地的一些产业，那我们也爱心也不落人后。我们董事长是鱼池乡的农艺乡民，所以我们今天知道有这个活动，我们非常的高兴。然后所以我们也希望说，借由这个机会，把这些爱心能够拓展到更多。咱虽然讲得到冠军哦，但是咱的伊伊利用内底，咱都较需要人。所以讲企业今仔日来拍卖，然后出一个好价钱，然后把钱捐过来，用做一寡公益的代志安尼。地农甲企业界人士透过红茶拍卖方式做好事，出席参加贵宾，嘛大力替伊利用日月潭红茶做行销。我相信只要是咱鱼池出产的红茶，拢总真好。啊，咱当然嘛希望讲，咱所有的来遮佚佗的游客，拢总会使挂一挂伴手礼等你，把这上好的南投的农特产品，鱼池上好的红茶，拢会使扎等你。红茶啊，现在啊已经变作咱日月潭上界重要的这个农业产业。伊也是一个高经济的农作物，希望各位等一下吼，要回去的时阵，把恁落地的钱甲开了了。啊，买较济农产品返去。今年鱼池红茶文化季改变以往举办的方式，以金龙山日出音乐会、台中举办展售，甲结合农会进行比赛地颁奖拍卖，嘛替日月潭红茶营销甲知名度开展，带来了袂歹的效益。记者王昭成采访报道。